高姓陈丰奇，注册医院61岁。当年我们超医创办人朱崇明博士效法台大学院的建制，在办了3年的学校之后，就开始设立注册医院，为了我们超医的学生的实习临床的教学，当然很重要的是提供在南台湾民众优质的医疗照护。刚刚这个院长呢讲到非常多过去一年成就 ACI 之后医学这个中心的评鉴，还有相当多像牙科医院最近的这个场域的这个健康福祉场域的计划，我想我们附设院一年是打出非常亮丽的成绩了哈。那当然我会比较重视的是系统性的一个改善哈。去年在这边跟大家提到说 KMU Care， 那这个年底这个附设院就马上交出一个漂亮的成绩单来回应校长的要求，所以附设院跟校长医院双双获得健康医院的典范奖。那刚刚钟院长讲，在医学中心唯一的是赵医师都得到，在今年就是刚刚的哈，这个应该是6月初吧哈。在意大利又获得到世界的首奖，我想这代表着我们高一在整个典范转型是非常成功的。我们从这个急性照护为主的这个医院，然后进入到急性照护跟慢性疗养都同样重视的 Advanced Care， 到最近我们更注意到到整个医疗照护的领域，应该是更重要是健康的扶持，从疾病的预防，到健康的促进，能够更依病于这个未来，我想这个是我们在管我们汉书这个书上讲的伤医还有一味病，我想这个是一样的。高一拥有全国主导地区医院、地区医院，而且跟高频地区。在医疗中有非常友好的甜蜜的互作合作的关系，应该是更有办法地形这样的一个医疗照护典范的转移。当然这个医疗照护的需求也反映到在学校这边的医学教育也在更大的改革发展，所以我相信在我们现在以病人为中心的一个身心照护学术研究临床教学都是努力往这方面做。我们在今年毕业典礼上，学校的学生毕业典礼引领我们的毕业生，我们要医疗事业就是要做到 Leave no one behind。 那这个是这几年世界医学界大家很多人的意识跟思维已经化为行动，不再只是观念而已。台湾健康体系的最大优势就是在于拥有完整的大学的支持，包含各方面医疗相关科系以及人文社会科学院，高一的各家不同机构与学校越是紧密的结合，就变得发挥人才流动、多元发展、资源整合的效果。同时，我们是台湾华人私立大学，是公益的、是社会的公共团体。法理上而言，我们不应该，也不需要被盈利所目的所限制。刚刚我们来这个。从人文社会科学办的研讨会，台湾的新典范的一个转移，那在阐述萧新煌董事长阐述我们政府的一个新南向政策，有别于十几年前的南向政策不一样的是，它不再是经济政策上，更重要是文化社会上。他问我们说，那我们高一扮演的什么样的？在政府还没有谈这样的改变的时候，其实我们作为医学大学，跟作为我们的医疗照护体系，其实我们早就出去了。我们有多少的志工，多少的我们的毕业生友人，我们都站出去，从学校的互相的姐妹校的建立，到医疗合作的合作，这些我们都没有经济跟政治的目的，唯一的就是文化社会。我们南台湾本来就是跟东南亚密切的关系，当然我们不能说跟这个华人地区没有关系，但是毕竟这整个的方向是我们一直是
态，一个人道资源上的方向。那我想我们在所罗门群岛的杰出的表现，也是因为我们站在这样的立场，说我们是所罗门群岛第一个国立医院跟高医，就是做姐妹校的陈友莹那时候就先去啊，全国那我们就去签约啊，他们现在有好几个老师是高医研究所毕业。那我想这也是我们在台湾社会上大声疾呼的，在医学上，在医疗上，很多时候我们不需要计较账面上的成本。不能用 cost down 来压缩医护人员的努力来改善账面上的数字。我们真正的成果、真正的绩效是病人的健康，是病人的生活品质，不是医院的财务报表而已。当然，这个我们不是说我们要亏钱办医院，就是作为一个有序经营的企业是没有办法这样。但是我们得记得，我们所做的每一个决策都与病人的生命的健康息息相关。我们做的每一个决策都要遵循我们所学的医学知识，遵循所学的医学观。事实上而言，不懂医学是没办法医疗管理。面对医学要完整的概念，要了解医疗照顾、医学教育、医学研究，而且要将医学观念谨记于心，才能真正做好医院管理。刚刚院长也讲到说，我们在医学教育连续两年都是。真的军是最优秀的，我想这是一个大学医院，真的是展现出他的水准。我到每一次我们的医管专班的年会，不管毕业会或者当官年会，我一再的一定会跟他们讲，我们的医疗管理、医院管理跟一般的管理学院的管理，一个最大的不同是，我们是放在医学大学体系、医学体系里面，我们是了解医学伦理、了解医疗品质的方面去管理。否则的话，那就跟一般的商业管理没有两样。那我想，只如果学了一点管理学，用商业的数字来管理，会有很大的问题，甚至有可能会商业倒闭，甚至每一次检讨出来，大概都是这样。我想，我们国内用 KPI 如何来管理医院，会造成更多的麻烦。除此之外，我们看到今天各个附属医院蓬勃发展 ，KM Cares 开始能够付出。成果，我们必须承认，在我们附设医院、小港医院、大同医院，同属于一个啊健保系的单位里面，当然一定存在一定的竞争，在人才、人力资源、病人来源等等等等都会有。可是，因着我们有好的彼此协商，我们讨论的平台，我们应该是可以做得更好。但是就在过去，政府的管理机制仍然不够整合好。所以不是医院的院长，其实要带领这个医疗团队，他也一定会在医疗支持，是希望在未来能够继续跟改善。那我们高一是一条，本来就是一条，高雄医院大学能够真理造成医院，也是因为我们拥有庞大的医疗院校的团队在支持。我们必须超越各个医院本身，从高一整体角度来做协调，以高医健康服务的观念，才能够造成病房高医的医疗体系效益发挥到最大。上面的当然，高医冈山医院的规划，虽然因为牵涉点因素，高医冈山医院迟迟不能发包，冈山医院的团队非常的辛苦，再的做出更重、更细、更重要的规划。那我们当然希望以后将来建成的时候，我们高一不是派出去带去，一定要带出最好的同仁，所以在这段时间还没有建成的时候，我们应该要更用心去培养继承，让年轻医师去吸收更好的能力到各医院去发挥。那在座的各位同仁，不管是在管理阶层还没有。仍然是在学习医疗管理，学习医疗管理，因为将来都是高层的管理职位的候选人。如果学校的高层没有，或者医院的高层没有决策的能力，要透过身边的历史来做的话，我想这是非常遗憾的。那我想，我们也是希望我们校院的领导具备医疗跟医学。
当了解在学生的条件之中，一些目标对符合伦理的、符合良心的，不是为了赚钱，不是为了升迁，而是为了病人、为了员工，也是为了我们的学生的。最后，我们要跟大家强调一个责任，各位知道，各位知道，六月现在讲职务，我们在这里广告一下，六月份的九号下午感恩茶会。希望大家来捧场哈！各位是主高处，因为在这个里面，所以抛出不胜，我们在主高处看到的东西，这些东西，我相信我们都有同等的分享。那我们最深的感受，享受陪伴的你不留守，今天大家看得出来，从什么地方呢？这些恶质的动物。谢谢大家。